俄乌战争进入第13天，俄罗斯宣布暂时停火，乌克兰五座城市开辟人道走廊。美国国会两党共同大力推动禁止俄罗斯石油进口协议。三八妇女节，网友呼吁社交账号改用铁链女头像。中共两会期间地震频发，被俘俄罗斯军官在记者会上向乌克兰人民道歉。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环球看点，我是王静怡。今天是3月8号星期二，我们来关注下面一组消息。俄乌战争进入第13天，8号传来最新的消息，俄国国防部表示，俄军已经暂时停火，并在切尔尼戈夫、苏美、哈尔科夫、基辅与马利波等五个城市开辟了人道走廊，平民获准在暂时停火期间从人道走廊撤离。路透社报道，乌克兰副总理伊丽娜·韦列舒克也宣布，位于东部的苏美将于当地时间8号开放一条人道走廊，平民于早上10点开始搭乘巴士离开。他说，俄乌双方已经同意，第一支车队将于敲定的时间开始撤离苏美，也允许当地居民驾驶私人汽车跟随。但是，两军在基辅周边却展开了激战。乌克兰南部港口重镇奥德萨7号晚间传出几声巨大的爆炸声。BBC 报道，爆炸来自西部，是乌克兰防御系统击落了来袭的俄罗斯导弹。这些导弹是海岸附近的战舰发射的。奥德萨位于黑海沿岸，是莫斯科的一个关键的战略目标。目前，奥德萨的紧张局势还在加剧，但当地的乌克兰军声称，他们的海军击中了俄罗斯黑海舰队216型毕可夫号巡逻舰，士兵们喧嚣地庆祝这一胜利。毕可夫号是俄罗斯海军新型巡逻护卫舰，配备伸缩机库和直升机甲板，船尾可以供一架12吨的救援直升机起降维护，且具有复合引踪结构，如果得以证实，无疑对俄方又是一个打击。战事进入到第13天，双方都声称给对方造成了重大的损失。同时，乌克兰军获得的情报显示，俄军的通信以及组织部队撤离方面存在重大的问题。为了遏制局势的进一步恶化，乌克兰将俄罗斯告上了联合国最高法庭，要求法院发出禁止令，以制止俄罗斯的入侵。但是在周一听证会上，俄罗斯缺席。7号正在欧洲访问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表示，北约正在考虑在波罗的海国家做更长期、更多的军事部署，以进一步的扩大其在东欧的存在。另据资料显示，俄罗斯目前已经受到了5532项国际性的制裁，超过了伊朗的3616项和叙利亚的2608项，成为全球被制裁最严重的国家。其中最主要的是来自美国的制裁，占21%左右，其次是英国和欧盟相加后的18%。目前各国仍然持续地增加对俄国的制裁力度，希望借此停止战事。而正在领导抗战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3月7号晚再次证实，他正待在基辅，在他的办公室里，他没有躲起来，也不惧怕任何人。泽伦斯基在他的总统办公室发表了长达9分钟的讲话，他鼓励乌克兰民众勇敢地自卫，虽然不一定每个人都有武器，但是每个人都有勇气和尊严，每个人都是英雄。他还表示自己会和乌克兰在一起。战争还在进行，最后结局还是一个变数，但许多观察人士认为，战争的历史性影响已经显现，加剧了全球战略格局的演变。时评人士王鹤分析，如果政局没有突变，国家发展路线依旧的话，在西方全面而持续的制裁之下，俄罗斯恐怕将会蜕变成一个普通国家。美国会锁定中共，严防中共发动侵台战争，强化遏制框架。在西方大联合以美中两极对抗为轴的全球战略格局加速演进。长期以来，中共诱惑俄罗斯来共同的对抗西方，俄罗斯现在陷入了战争泥潭，大概率将会一蹶不振，而中共正扩军备战。由此可见，中共已经上升为当今世界和平的最大现实威胁。美国除了领导西方反制中共的全球扩张之外，已经没有其他的选择。
国际大规模的制裁在重创俄罗斯的经济，但欧美仍祭出了更大力度的制裁，禁止俄罗斯石油进口。目前，美国重量级议员已经宣布跨党派立法纲要，为迅速打击俄罗斯原油贸易铺路。参众两院贸易委员会的两党领袖7号宣布达成架构协议，美国众院可能最快在9号表决这项提案。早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透露，拜登政府已经与欧盟通话，美国政府已与欧盟官员探讨石油禁运的可能性，并权衡对美国消费者的影响。消息一出，6号晚，美国石油电子交易价格每桶突破了125美元。据了解，美国的3%的原油进口和8%的油品进口是来自俄罗斯。俄罗斯是美国、沙特之后的世界第三大石油生产国。据国际能源署的最新资料，去年12月统计，俄罗斯每天出口780万桶石油。美国两党7号宣布的跨党派协议还将授权拜登对俄罗斯及其盟国白俄罗斯的其他产品加征关税，同时要求美国贸易代表寻求暂停俄罗斯参与世界贸易组织的资格。这项仍在草拟中的法案还将赋予拜登能够恢复与俄罗斯、白俄罗斯正常贸易关系的权利，但要获得国会核准并满足其他条件。另外，加拿大总理已经表示支持西方摆脱对俄国能源的依赖。如果美国在自己开采本国的石油能源来缓解目前的能源危机，将会让制裁更有底气。徐州铁链女事件延烧至今，民众对官方处理结果深感失望。3月8号是38妇女节，公益人士林生亮呼吁，这一天在社交媒体上，网友们改用铁链女头像，朋友圈只发一张铁链女图片。因为在遍地都是铁链女的国度，哪里有38妇女节？林生亮自己的推特头像已经更换成了铁链女，推友也表示，如果无力改变，不忘记也是一种态度。也有人反映说，周一在微信的三个群发了3张处理过的关于铁链女的图片资讯，最后一个群的图片被遮罩了。周四凌晨，微信被限制，没办法用了。社交媒体上，许多网友将38妇女节改为劫难的劫，或38妇女耻辱节、38铁链节等等。更有网友以行为艺术的方式表达对铁链女的关注与声援，以此鞭斥中共当局。山东省淄博市的维权人士王丽珍以书法“铁链女起狂澜，国人翘首以盼，求公道”表达对当局的不满。杭州维权人士李青也拿着“丰县真相不出，我们永远在过38耻辱节”的标语声援。南京公民岳芳和一位女性公民在脖子上挂了一条铁链，手持标语“贩卖妇女必须死刑”，持续关注铁链女，表达关注与支持。不过，3月5号晚上10点20分，岳芳在家中被辖区宁海路派出所传唤。林生亮向大纪元表示，徐州铁链女奴案的舆情高涨，似乎并没有因为一场意外的战争而消减。如果说是一记闷棍掀起了一股权力运动的话，那我们都是这个最荒谬、最黑暗、最邪恶时代的见证者。今年中共两会从3月4号开始，一直到中共全国人大会11号闭幕。两会期间，3月5号、7号，云南省、青海省分别发生地震。早前中共两会期间，中国大陆都曾发生过地震。3月7号，中国地震台网通报，当晚10点35分，青海省海北市门源县发生4.2级地震，震源深度9000米。5号，中国地震台网通报，当天晚上10点43分，云南省普洱市江城县发生4.5级地震，震源深度6000米。查询过往的记录，至少自2017年以来，中共两会期间，中国大陆均发生地震，还出现不正常的异象。去年中共两会期间，3月7号，河南省南阳市西峡县和云南省保山市腾冲市都发生了地震。3月5号下午及中午，吉林省白山市扶松县和云南省普洱市景谷县也发生地震。那次两会之后，北京等至少11个省市遭遇了强沙尘暴的袭击，在沙尘笼罩天际之下，北京上空出现了蓝太阳。
法国国际广播电台当时报道称，有人担忧天有异象，大事发生。2020年中共两会推后，5月21号下午，中共全国政协13届三次会议召开之际，北京的上空突然变成黑天，白昼如夜，电闪雷鸣，仿佛把天空炸开了很多口子。网友形容说，像是世界末日。此外，西藏阿里地区、北京门头沟地区分别发生了4.8级和3.6级的地震。乌克兰电台日前播出了一名被俘虏的俄罗斯军官出席记者会向乌克兰人民道歉的画面。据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报道，被乌克兰军俘获的俄罗斯指挥官米哈伊尔·洛维奇以及2名俄军被安排出席了记者会。米哈伊尔·洛维奇说，俄罗斯的军人被欺骗了，认为基辅政权已经被纳粹分子推翻，需要解放。显然这个信息是单方面的。他还指出，当他发现自己最喜欢的乌克兰拳击手乌塞克和洛马琴科计划为抵抗俄军而战时，他的怀疑得到了进一步的证实。他恳求乌克兰的人宽恕，并表示他已经做好因为参与了这场残酷的进攻而进监狱。他为这样进入乌克兰感到羞耻，但他知道的信息很少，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做。米哈伊尔·洛维奇向乌克兰人民道歉，说找不到合适的词语表达他的歉意。如果乌克兰人民不原谅，他也能理解。而与其相对应的是，俄罗斯总统普京4号签署了一项新的法案，加剧管控俄罗斯国内的信息渠道。如果记者发表的信息与官方关于俄罗斯在乌克兰战争的声明相悖，他们将被投入监狱。俄罗斯议会两院都通过了该项立法。新的法律规定，被俄罗斯当局认定传播俄军假新闻的人将面临最高15年的监禁。任何被发现诋毁俄军或公开支持对俄罗斯进行制裁的人将面临罚款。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环球看点，也请您点击捐车网址，拨打捐车电话，了解更多支持希望之声非盈利广播电台的途径。我们下期见。